夫妻俩的汽车后备箱藏了一具尸体，他们在地上铺上薄毯，想将尸体拖进酒店客房，可拖拽时的血痕难免不会令人起疑。妻子只好拿上酒店的洗漱用品，趁丈夫拖行时擦洗地面的痕迹。偏偏此时酒店服务生又找上了门，虽然妻子三言两语将其打发走，可夫妻俩鬼鬼祟祟的行为还是让服务生心中起疑。他们有些后怕，因为这具尸体是地位极高的高种姓人，同时也是妻子的表哥。事情的起因还要追溯到2年前，生活在富豪家族的高种姓女人多莉爱上了低种姓男人帕拉维，两人跨种姓的恋情遭到所有人反对，多莉因此挨了父亲好几个巴掌，还被软禁了3个多月。她不忍放弃来之不易的爱情，决定借着夜色和对方一起私奔到其他城市结婚。然而2年后，怀孕3个月的多莉收到了一个噩耗，最疼爱她的叔叔不幸离世，她不得不回老家参加葬礼。表哥钱度到车站接夫妻俩回家，途中一直辱骂多莉不懂规矩还不守妇道。当年家族安排多莉嫁给表哥，可她竟和一个无名小辈私奔，让两方的家族都丢尽了脸面。途中钱度接了一个电话，抱怨说侄子姑姑一直玩他的手机，导致性能变差，好几个生意电话都错过了。他还要忙着去奇拉拉谈生意，却因为接多莉夫妻俩不得不拖延行程。挂断电话后，表兄妹俩又开始争执不休。多莉提到多年前钱度参与的维克拉姆谋杀案，如果不是议员罗摩耶保释，钱度至今都还在监狱。谁知钱度竟闭了嘴，不再跟他争辩，而是将车驶离高速，拐进另一条偏僻的小巷。夫妻俩敏锐察觉到不对劲，沿这条小巷走下去只会离家越来越远。看着钱度下车去了旁边的一户农家，多莉有些心慌。钱度一直在做见不得光的事，把他们带到这种地方到底是为了什么？现在想来一切都太可疑。钱度说叔叔离世后，多莉母亲急着要他来接多莉回家，可到现在多莉仅仅是跟弟弟阿比确认了叔叔离世的消息属实，都还没接到母亲的电话。回头一看，钱度竟从一个男人手里接过一把枪，多莉顿时吓破了胆。他赶紧给母亲拨去电话，可对面刚接通就是一顿破口大骂，让他不要妄想借着叔叔的葬礼回家。钱度在撒谎，他把多莉骗回来带到荒郊野外，莫非是想灭口吗？帕拉维试图安慰焦虑的多莉，但他不但不领情，还将怒气发泄在帕拉维身上，说他是个懦夫，不仅保护不了妻子，也保护不了尚未出生的孩子。一番话激起帕拉维的自尊心，他下车质问钱度在后备箱里藏了什么，以及为何要撒谎说是多莉的母亲拜托他来接多莉回家的。钱度仍旧一副高高在上的模样，还对帕拉维动起手来。盛怒之下，帕拉维拾起车上的钢管，给了钱度致命一击。等到多莉下车查看，一切都已经太迟了，两人就此陷入了一场谋杀案。他们将尸体塞进后备箱，钱度的未婚妻给他打了电话，多莉紧张地挂断并关机，就连弟弟阿比的电话他也不敢接。两人驱车驶离这片是非之地，不曾想又遇到了警方巡检。眼看警员要打开后备箱，夫妻俩的秘密很快就会暴露。另一名和钱度相识的警探认出他的车，了解到座位上是钱度的表妹，此次前来是参加叔叔，也就是前国会议员的葬礼。多莉借口说钱度为罗摩耶办事去了，警探也没有多问，让巡警放两人离开。在1个小时前，钱度的未婚妻斯瓦蒂打不通他的电话，急着让警探帮忙寻找，于是警探就将多莉的话转述给了斯瓦蒂。他二话不说就冲进罗摩耶的豪宅，逼问钱度的下落。可罗摩耶根本不知情，也不在意钱度是死是活，威胁说再擅闯就让他好看。愤怒至极的斯瓦蒂看到墙上罗摩耶和孙子的合照，在心里酝酿了一场报复。多莉夫妻俩在酒店租了房间，服务生很热情帮着他们拿行李。好在帕拉维反应及时上了锁，安顿好一切后，服务生终于离开。两人开始计划如何处理接下来的事宜。钱度的手机有密码锁，无法查看，知晓钱度和夫妻俩同行的除了枪贩子以外，就只有警探和斯瓦蒂。帕拉维和多莉对好口供，说是先开车送了多莉回家参加葬礼，帕拉维陪钱度去不远处的城镇办事，中途又因为某些私事下车，之后由帕拉维开着他的车离开。阿比打来电话的时候，多莉的手机正好没电关机，又没带充电器无法充电，就错过了和他联系的时间。想要瞒天过海，最关键的
是要解锁钱多的手机。多莉曾听钱度提起过，姑姑总拿手机玩游戏，她说不定会知道解锁密码，到那时再安装一个假的定位软件，只要让别人误以为钱度还活着，一切事情都好办了。趁服务生忙碌的间隙，多莉和帕拉维一起将尸体搬运到房间里，钱度买的枪也被多莉收入囊中，以备不时之需。他梳洗打扮一番，去了叔叔的葬礼现场。父亲看见2年未见的女儿，没有半分喜悦，而是警告母亲不准让她踏进宅子那一步。只有表姐邀请多莉入戏，两人从小就是最好的玩伴，2年不见，自然有聊不完的话题。而多莉也顺利见到钱度的侄子姑姑，见姑姑正因玩不了游戏懊恼，她主动递出手机，正想要拿出钱度的手机交换时，阿姨大老远看见多莉的身影，赶过来嘲讽她和男人私奔后，竟然敢大着肚子来参加叔叔的葬礼，真是丢尽了家族的颜面。还打探多莉名下是否有房产，要知道他们家里每一个人如果没有个5、6套房子都会被看不起。多莉忍受不了阿姨的喋喋不休，好不容易挨到她离开，这才有机会将钱度的手机递给姑姑。看姑姑解锁了锁屏图案，多莉又用自己的手机换下了钱度的手机，将他手机上能用到的各种线索和聊天记录全都截图发给了帕拉维。帕拉维和多莉分头行动，他去了二手车交易市场，找到一辆和钱度同款并且没有任何案件记录的车，砸毁车牌后又喝了一瓶酒，大摇大摆开着车上路，故意制造了一起事故，博得警方注意。好在他醉驾情节较轻，警方只是扣押了他的车辆，录入系统时注意到车牌损毁，帕拉维趁机报出了钱度的车牌号，以此混淆视听，做出钱度还活着的假象。与此同时，斯瓦蒂拜托好友查到罗摩耶孙子拉贾返程的时间，他先一步赶到中转站上车，距离火车到站还有45分钟左右。斯瓦蒂装作是长途旅行的大学生，很快引起了拉贾的注意。聊天中得知和拉贾同行的有他的婶婶，两人随身携带一大包现金，这笔钱是通过不法途径而来。婶婶有糖尿病，每隔1个小时就要服药。斯瓦蒂假装咳嗽，喝光了婶婶的水，又买了加辣的油条作为给婶婶的补偿。考虑到婶婶吃完东西肯定会口渴，斯瓦蒂在买来的饮料里加了安眠药。婶婶毫无察觉，还以为她是个好心肠的女孩，喝下饮料后昏迷不醒。刚好此时火车已经到站，斯瓦蒂藏好那包现金，对拉贾谎称说外面有警方正在巡查。慌张之下，拉贾不疑有他，踏进了斯瓦蒂的陷阱，和他一起去了贫民窟。斯瓦蒂的好友在此等候多时，他们将早就被迷晕的拉贾拖进房间五花大绑。斯瓦蒂拍下照片，威胁罗摩耶尽早交代钱度的下落，否则就会好好招待他的孙子。罗摩耶一直等不到拉贾回家，派出的属下也没能在车站接到人，只在火车上找到昏迷的婶婶和现金。他翻看手机信息，才看见斯瓦蒂发来的信息，拉贾被绑架了。斯瓦蒂的要求是让钱度安然无恙回家，但罗摩耶也不清楚钱度身在何处。他派出手下加紧调查，同时还找了一个心狠手辣的黑帮，让他不管用尽什么手段，都要在斯瓦蒂动手之前找到拉贾的下落。另一边，帕拉维到医院领取死亡证明和遗体捐献表格，他和多莉已经商量好接下来的计划，只要将钱度的遗体捐献给医院，等医院以研究为名处理了尸体，他们做的事也就神不知鬼不觉。负责办理死亡证明的医生暂时外出，帕拉维等待时遇见同样等待的死亡家属，对方抱怨说如果是高种姓人都不用排很长的队伍，倒是他们这些低种姓人排队就算了，医生随时忽略他们，时不时又要忍受白眼。说着说着，对方还提起了上个月的维克拉姆荣誉处决案，正是钱度生前曾提过的那一桩。涉案的人很多，可法庭却驳回了加害者有罪的申请，当庭释放。来不及细听，医生已经回了医院。帕拉维谎称表哥休克而亡，想申请遗体捐献，可在此之前，钱度的尸体必须在太平间停留3天。如果医院检测出端倪，帕拉维夫妻俩就会功亏一篑。他刚走出医生办公室，就接到阿比打来的电话。就在1个小时前，阿姨又来找多莉的麻烦，翻来覆去仍是那几句话，还指责他自从跟了一个低种姓男人后，连基本的道德美德都忘得一干二净，长辈训话也不知道拂小作低。多莉终于难以忍受，反过来呛阿姨，她连自己的婚姻都保不住，
男人丢下家庭跑得无影无踪，有什么资格高高在上来指责别人？多莉一时情绪激动，发泄完后晕倒在地。收到消息的帕拉维正准备赶来，刚好遇到罗摩耶的手下带婶婶来医院治疗，听见手下打电话提到了钱度的名字。医院的护工还说，这里每个人都认识钱度，看来将尸体放在这里绝不是明智之举。帕拉维不敢停留，去了多莉家的豪宅。斯瓦蒂刚好也在现场，想起警探提过钱度失踪前正是和他们夫妻同行，想要套话，可帕拉维早就将那套天衣无缝的说辞烂熟于心，说本来是要陪钱度去某个城镇办事，可后来他又因为其他事中途离开，只剩帕拉维一人来了这里。聊天中得知，斯瓦蒂和钱度虽然认识不久，可彼此心意相通，已决定在下个月完成婚礼。多莉的逃婚反而促成了这对有情人。钱度经常为罗摩耶做些见不得光的脏活，在上个月的维克拉姆谋杀案中，钱度就差点下狱。据说是高种姓家族的女孩爱上了一个叫维克拉姆的低种姓男孩。这个夜里，哥哥有钥匙离开了家，他偷偷打包好行李，从后门翻墙逃跑，和维克拉姆坐上前往隔壁小镇的车。两人在一家小旅馆里暂时住下。女孩胆战心惊，害怕家人会顺着痕迹找到这里。然而让她担心的事还是发生了。维克拉姆出去接了个电话的间隙，女孩的哥哥就带着人将她毒打一顿。罗摩耶担心会生事端，派出钱度赶去现场。他刚一进门，就看见维克拉姆被绑在椅子上，两个小情侣身上还有不少伤痕。在印度，跨种姓结婚或者私奔有损家族颜面，哥哥甚至想就地执行荣誉处决。他让手下控制住钱度，重新走进了房间。当时罗摩耶正为选举的事焦头烂额，他最大的竞争对手手头握着低种姓人的选票。对于竞争对手来说，人的性命比选举重要的多。他承诺，只要罗摩耶保证维克拉姆平安无事，就放弃这次选举，并让低种姓人将选票全都投给罗摩耶。可已经太晚了。罗摩耶吩咐钱度一定要将两个小情侣安全带回，还通知了警方。可等他们赶到时，女孩已经被荣誉处决，维克拉姆一息尚存，在警员的搀扶下离开旅馆。已经心灰意冷的他决意推开警员，而此时维克拉姆的父亲在其他警员的陪同下也到了旅馆。他眼睁睁看着维克拉姆从3楼坠落，一切都来不及了。钱度有罗摩耶的庇护，加上他并不是真凶，顺利被保释。维克拉姆的父亲在经历了1个月的痛苦挣扎后郁郁而终。荣誉处决之下，全是亡魂，一群追逐自由的生命，最后葬送在从不允许他们自由的制度下，而被冠以挽回荣誉之名的加害者却没有受到半点影响。这就是维克拉姆案的来龙去脉。斯瓦蒂很有做侦探的天赋，他一边和帕拉维聊着生活的琐事，突然又冷不丁问起帕拉维和钱度在路上的细节。帕拉维差点就招架不住，他想编造些谎言让斯瓦蒂放下戒心，说和钱度一起吃了街边小吃，没想到这句话却让斯瓦蒂对他产生了怀疑。所有人都在为叔叔的葬礼忙碌，阿比趁机放斯瓦蒂进了豪宅。多莉已经苏醒，可钱度的手机却不见了。晕倒前，多莉也没时间关机，如果现在打电话去确认手机的下落，这将会成为两人计划中的麻烦。偏偏斯瓦蒂又找上门，要和多莉说些悄悄话。斯瓦蒂头脑敏锐，直觉又准，能轻易感知到身边人是否发生危险。他推测多莉夫妻俩肯定和钱度的失踪脱不了干系。让他奇异的是帕拉维那句和钱度一起去吃了街边小吃。要知道，钱度对小吃过敏，已经5年不会乱吃东西了。斯瓦蒂询问多莉时，还叫来警探帮忙询问帕拉维，他的说辞还是之前那套，没有任何破绽。警探决定再次给钱度拨去电话。与此同时，多莉身旁传来手机震动，原来是晕倒时表姐捡到了钱度的手机，不过她并没有仔细查看，而是将其放进了房间的柜子里。好在斯瓦蒂以为是多莉的手机铃声，并没有起疑。他又用起刚才对付帕拉维的那一套，试图从多莉的话里找到一些蛛丝马迹。可多莉早就看穿他的计划，一副咄咄逼人的态度说着，虽然他已经和帕拉维结婚，但这里再怎么说也是他的娘家，而斯瓦蒂只是一个还没嫁进来的局外人。叔叔已经去世，可婶婶和他一样特别疼多莉，他的分量有多重不用多说。这番话显然威慑到了斯瓦蒂，他不再多问，离开房间
多莉也松了一口气。斯瓦蒂对夫妻两人的疑心并未消除，奈何没有搜查令，连警探也无权调查他们下榻的酒店。钱度失踪前曾给斯瓦蒂提过要去某个城镇运送货物，他拨通了送货员的电话，意外得知今天下午钱度确实从城镇寄了快递。这是怎么回事？钱度不是已经死了吗？原来帕拉维早就留了后手，在车辆被扣押后，用钱度的手机联系送货员，再花钱让一个陌生人帮忙把货物载到运输公司，做出钱度到现在仍存活的假象。就在斯瓦蒂百思不得其解之时，罗摩耶派出的黑帮已经开始行动。他用电线绕紧斯瓦蒂的脖颈，逼问拉贾的下落。斯瓦蒂担心亮出底牌后更无法得知钱度的下落，即使遭到酷刑也没有透露半个字。可坏就坏在好友刚刚发来短信，黑帮因此得知拉贾正被困于贫民窟的某间住宅里。多利和帕拉维重新寻回钱度的手机，事情并没有往好的方向发展。斯瓦蒂的怀疑会成为计划的最大阻力。夫妻俩想过逃跑，可钱度毕竟是高种姓人，家人又都是有头有脸的人物，一旦谋杀的事迹败露，不管他们逃到天涯海角，仍然会被抓回来，扣上杀人犯的头衔，处以极刑。夫妻俩多愁善感之时，阿比打来电话通知，叔叔的遗体马上要运往殡仪馆火化，小辈们都要赶去见最后一面。最受疼爱的多莉自然不能缺席。家族还没有接受帕拉维，他没有出席的资格。可多莉已经顾不上凡人的条条框框，拉着帕拉维走到葬礼现场，告诉所有人他不在乎什么种姓，既然已经和帕拉维结婚，那么不管是谁都要接受帕拉维是家族的一份子，除非有一天他也被家族除名。罗摩耶也迎来了大麻烦。自从维克拉姆荣誉处决案之后，维克拉姆的父亲认定是罗摩耶的人害死了儿子，向法庭提出好几次上诉，却次次都被驳回。他心灰意冷，整日沉浸在痛苦之中，最后郁郁而终。和他同属一低种姓的社区居民对罗摩耶的恨意添了好几分。与此同时，斯瓦蒂醒来，他猜到黑帮是罗摩耶派来找寻拉贾的下落，瞬间怒火升腾。斯瓦蒂给好友发去短信，让他切下拉贾的一截手指，作为给罗摩耶的警告。好友天生胆小，虽无条件为斯瓦蒂帮忙，但见血的事还是第一次做。正在犹豫时，门外响起门铃声，是警探通过目击者证词查到，有人看见拉贾被绑来了贫民窟，想进房间搜查。但贫民窟的居民们非常团结，平日里也受了斯瓦蒂不少关照，一窝蜂围了上来，甚至还通知了庇护低种姓的社区议员。警探没有申请搜查令，也不敢把事情闹大，只能悻悻离去。而在他走后，好友为了避免夜长梦多，不再犹豫，割下拉贾的手指，并拍下照片发给正参加电视台采访的罗摩耶。刚好记者问到维克拉姆案以及案件后续的发酵，本就在气头上的罗摩耶不仅推卸责任，还指责低种姓人眼高手低，竟妄想通过诱拐高种姓女孩的方法挤进上流社会，就算闹出无法挽回的结果，都是他们活该。罗摩耶既不会同情，更不会为此反省，而观看报道的低种姓人们无一不恨他恨得牙痒。另一边，捐献钱度遗体的计划就此作罢，帕拉维和多利不得不另想方法。他们看过了叔叔的遗体，按照习俗，下葬前叔叔的脸被毁容，已经没了生前尊贵的模样，只是身形还是那般高大健硕，和钱度很相似。帕拉维瞬间又有了新主意，如果有机会交换两人的遗体，由钱度代替叔叔下葬，而叔叔的遗体则送往医院捐赠。钱度的遗体还停放在酒店内，帕拉维给他贴了叔叔同款发型，为确保万无一失，还用酒店厨房里的强酸毁了钱度的脸。接下来只要找到机会，来一场狸猫换太子，多利夫妻俩就能顺利逃脱谋杀嫌疑。帕拉维陪阿比一起去找叔叔的小儿子取死亡证明和文件。他是个不学无术之徒，只知道在酒吧里鬼混，这次不知为何突然开窍，要亲自将文件带回葬礼现场。可如果有他和阿比在旁，帕拉维就没有机会调包。临走前，他在洗手间地板上涂满洗手液，劝小儿子洗把脸再回家。他喝得醉醺醺的，刚走进洗手间就滑倒，脚踝扭伤，只能先送到酒店里休息。阿比担心他无人照料，将文件交给帕拉维，由他负责送到殡仪馆。帕拉维在文件里加了一张捐献表格，但前提是还需要叔叔的家人签字。多利出面找到表姐，
他正为父亲的离去独自哀伤，和多莉回忆起童年的时光，想到一切都物是人非，不免有些唏嘘。表姐和多莉的婚姻都不太顺利，多莉父亲嫌弃帕拉维的种姓，对两人的交往多加阻拦，曾经还派人袭击过帕拉维，将他打得遍体鳞伤。见多莉仍执着和帕拉维在一起，甚至不惜软禁他长达3个月。而表姐呢，听从父母的安排，和同种姓的男人结婚。婚后半年查出无法生育，丈夫竟一声不吭，卷了两人的资产跑路。从此她虽还在娘家的庇护下生活，可外界的流言蜚语早已让她抬不起头。在这里，似乎只有完美的婚姻才能赋予他们价值，何尝不是一种被物化的存在呢？趁表姐沉浸在悲伤里无法自拔，多莉借口遗体下葬还需要家属确认，表姐不疑有他，看也没看就在遗体捐献表格上签下了自己的名字。另一边，帕拉维也开始行动，他让车站小贩将钱多的手机充满电，坐上前往隔壁市区的班车，又用口香糖将手机粘在座椅下，试图迷惑调查。在此之后，帕拉维找上负责埋葬叔叔的工人，他的家人因病住院，急需治疗费。帕拉维以20万卢比的高价引诱他帮忙交换叔叔和钱多的尸体，但事情马上又要迎来大麻烦。罗摩耶迟迟得不到拉贾的下落，只能从钱多的失踪入手。他敏锐发现，任何人关于钱多的消息似乎都来自帕拉维的一面之词。为得到真相，罗摩耶让手下传唤帕拉维，还派人绑走了斯瓦蒂。见罗摩耶之前，帕拉维准备回酒店藏好钱多的尸体。热情的服务生送来两人的生活用品，听见房间里有袋里的吱吱声，担心他会将厨房啃坏。服务生想设下陷阱，打开柜子却发现强酸不知所踪。被帕拉维赶走后，回头注意到汽车上残留的血迹，联想到夫妻俩入住以来奇怪的行为，顿时明白了什么。当天夜里，帕拉维如约去见了罗摩耶。他开门见山说斯瓦蒂一直在寻找钱度，为此不择手段，甚至绑架了他的孙子拉贾，所以他不得不同时叫来帕拉维和斯瓦蒂，让两人坐下来好好聊聊，但只给了他们30分钟。时间一到，如果斯瓦蒂还问不出钱度的下落，他要么就相信钱度还活着，放走罗摩耶的孙子，要么就接受死无葬身之地的结局。这显然是场无意义的谈话。站在斯瓦蒂的视角，如果帕拉维是无辜的，那他不管问出什么花来，也不可能问到钱度的行踪。如果帕拉维就是谋害钱度的真凶，那他必然会避开雷区，谨慎回答，不留下任何的蛛丝马迹。所以斯瓦蒂换了个方法，他先是痛哭流涕，诉说和钱度的感情有多不容易。同样在情路上遭受过坎坷的斯瓦蒂对此感同身受，渐渐对他卸下了防备。在一旁监视的罗摩耶倒是发现端倪，帕拉维脸上看不出任何情绪，惊恐、担心、着急全都没有，就像是他预料到了一切，早就做好了准备。可由于维克拉姆父亲的死，罗摩耶已经被公众针对，他即使对帕拉维有了猜忌，也不敢擅自动手，逼他说出真相。帕拉维还是那套背得滚瓜烂熟的说辞，钱度在中途下车，之后的行踪他完全不清楚。斯瓦蒂话题一转，问起帕拉维和多莉如何排除万难走到一起。他认真地听着帕拉维的喋喋不休，又出其不意地问了一句，钱度运送货物的公司叫什么？帕拉维本能地说出答案，而这也正中斯瓦蒂下怀。他明明一直声称钱度中途下车，两人从此没有任何联系，又怎会知道钱度在哪个送货公司？只有一个可能，那个送货员就是帕拉维以钱度的名义联系的。这时罗摩耶接到警探电话，他已经抓到和钱度联系的枪犯，而钱度买枪实则是不满罗摩耶控制，要找他麻烦。这件事在帕拉维嘴里得到证实。钱度接他和多莉回家时，将车停在一户农家外，正好就是在买枪。在此之前，斯瓦蒂就曾想帮钱度逃脱罗摩耶掌控，举刀刺杀却反被制服。罗摩耶给过两人一次机会，没想到他们野性难驯，罗摩耶也不再手软，让手下夺了斯瓦蒂的性命。而帕拉维离开前，只能对他说一句抱歉。同一时刻，黑帮查到斯瓦蒂好友的家，他潜伏进去寻找拉贾的下落，突然折返回家的好友和黑帮扭打一团，但身形弱小的他根本不是黑帮的对手，没一会儿便被制服在地。而黑帮抬头时也看见被悬吊在天花板上的拉贾。罗摩耶虽成功找到拉贾的下落，
可他在特殊时期犯下命案，一旦曝光，选举失败不说，还可能面临牢狱之灾。他不得不向一位大佬拨去电话求助，据说那是个叫卡维亚的女人，只有求得他出面，才能力挽狂澜。多利调包了叔叔的文件，帕拉维交换了钱多和叔叔的遗体。正当两人以为计划万无一失，准备逃跑时，事情又迎来了巨大的转机。警探接到匿名举报，有人称夫妻俩杀害了钱度，而汽车上残留的血迹化验结果又刚好和钱度的相符。帕拉维一人揽下所有罪名，被警探送往警局。多利回家向父亲求助，这才得知酒店服务生在看见血迹后就向警方报了案。警方第一时间通知了表姐，她怀疑起多利让她签署的文件，便亲自去看了父亲的坟墓，刚好撞见帕拉维在交换尸体。多利怀有身孕，念在过往的旧情，表姐并不打算追究她的过错。可多利竟掏出随身携带的枪，逼表姐和父亲通知警探，让他完好无损放帕拉维离开。父亲照做，帕拉维被送往医院治疗，夫妻俩终于得以重逢。可就在多利到护士站办理出院手续的间隙，帕拉维竟离奇失踪。他着急忙慌跑出医院寻找，正好撞见帕拉维将被绑架上车，幕后之人竟是从未露面的神秘大佬卡维亚。他的出现似乎是为了另一桩更加匪夷所思的案件，其中还牵扯了罗摩耶。但他谋杀斯瓦蒂的事情已经败露，卡维亚并没有对他伸出援手。无数居民们举着火把包围了罗摩耶的豪宅，而故事的走向也只能在下一集揭晓了。关于钱度的谋杀起源于一场误会，当地种姓制度划分明确，钱度看不上身为低种姓的帕拉维，也不理解多利为何会为了这种身份卑微的人和家族闹掰。三人争吵之中突然出现一把枪，很容易让人误以为这把枪就是用来解决彼此矛盾的武器。再加上当地一直有荣誉处决的案件发生，惊恐之下就有了自保行为。不过只有上帝视角的我们能看清楚，这种自保行为非常没必要，因为钱度一开始针对的人根本就不是多利夫妻俩。荣誉第一季除了谋杀之外，少不得掺杂了政权以及高低种姓之间的斗争，但最引人深思的应该还是上面提过的荣誉处决。据统计，每年至少有5000人左右成了挽回家族荣誉的牺牲品，受害者大多是女性，其中也有少部分男性，原因大多都是打扮时髦，举止轻浮，拒绝指定的婚姻，想要和丈夫离婚，和家族不愿意的男人私奔，只是看了异性一眼，甚至于被别人骚扰，种种匪夷所思让人哭笑不得的理由，都能成为加害者对生命磨刀霍霍的借口。在他们的法规里，涉及荣誉处决的加害者处罚明显低于普通的谋杀，只是因为他们被冠上了挽回家族荣誉的英雄之名。被投石处死的索拉亚，被沉默的女人，婚事、荣誉谋杀等等影视作品，无一不向我们展示了荣誉处决的残忍和不公。我们总说，在生命面前，一切规则都要为他让道，可为何家族荣誉能凌驾在生命之上？任何人都不能被物化，每个鲜活的生命都有追逐梦想和自由的权利。荣誉处决挽不回荣誉。